这首班级会用30秒讲一下这是首是温柔温柔咱正声正名的这首诗，借着班级会木棉花。班级会本要件，第3月的内是要恁听见定伫身躯的鼓吹喷出来的声声，温顺佮坚决，金色的意志，对方当时头捌落地，肩捌断离，总是愿做的。声声的苦谈，要对上亲的腹内练习发声，一声过一声，一声过一声。我要叫做班级会，叫做木棉花。第3月的日是要互恁看见坐身躯的星座名出来的发相，端庄又搁坚强，金色的意志像一头金细细，头捌落地，肩捌断离，总是不愿做的。生命的苦谈，要用软弱无力的枕头练习声名，一摆搁一摆，一摆搁一摆。我要叫做班级会，叫做木棉